为了庆祝我们订阅人数达到1000人呢，所以我们这次专门就是请到我的一个好朋友，然后来请他来跟各位分享他独家的小秘密。那我们来欢迎波波。我是羽球选手白玉波。我是合作金库羽球队的选手，也是瑞森羽球的签约选手。那我世界排名最高是20名。那最近正在准备巴黎奥运的积分赛周期，多打积分赛提高自己的排名。这样刚运气蛮好的，就已经有1000人订阅了嘛。那可是呢，今天可惜 Robert 不能来，因为他就讲断了。哎，麻烦你跟我们 Robert 打气一下吧。Hi Robert， 希望你在那个电脑、手机前面有听到我们对你的那个鼓励，早日康复，好不好？然后继续在球场上生龙活虎，蹦蹦跳跳。听说有人对我包握把皮的方式感到很好奇。其实我是用 Shape SG 的球拍，那我非常喜欢它的中管，还有它的拍框的硬度等等，重量等等，平均我都觉得打起来算非常的顺手。但是就是因为我包了这样子的握把皮的方式，让大家会觉得我是不是里面有什么秘诀、秘密甚至诀窍在里面呢？以下独家大公开。我最常用的握把皮就是瑞森的这一款，而且有在关注我的朋友应该都会知道，我最喜欢用的是白色，因为我觉得白色最好看。意思没有，就是因为我自己的球拍的颜色大部分都是白色跟蓝色，所以我自己都比较喜欢搭配白色的握把皮来做使用。所以我相信有看到我那个握把皮包得很特别，都是发现我是白色的握把皮搭配蓝色的 Shape SG。我特别喜欢这个精美的包装，会让人家觉得物超所值。那我会在那个包握把的底部先对折，就是把它球拍的这个握柄的后面稍微加粗一点点，因为我觉得有时候手汗会滑。有时候球拍会快要飞出去的时候，所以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会先用对折的方式增加它的厚度，然后缠大概一圈之后，就慢慢的把它对折的地方打开，所以再绕一圈的时候，它就会整个恢复原状，然后就开始往下包。那可是。我觉得通常整个包握把皮最难就是根部开始往下包的时候，所以我会这个地方我会不要一开始给它这么大的角度，所以才不会在这边出现这种皱褶，就慢慢的把它往下包。会，然后再开始上面因为这里好像有点大到，然后再开始第二圈。哎呦，那我自己的习惯是，那个握把的间距稍微空大格一点，因为我比较喜欢这样子包也会比较薄啦。然后因为我也比较喜欢那个握那个木柄的每一个面向的纹路，所以要包薄一点。但是里面都会缠一层防水胶。那你用这 cushion 的目的就是为吸震吗？还是为了止滑？你这个重叠的部分，那个我觉得比较是为了止滑。或者毕竟重叠部分比较短，跟手的宽度比起来，它是比较短的，我就会觉得它的那个跟木柄的纹路接触的感觉又不太一样，所以我会比较喜欢握在。那个每一个这样算是空隙之间，对，差不多，对。
那我因为我觉得我的手握起来算蛮比较大一点点，然后我觉得甚至那个男性球友们，你们在打的时候应该一握就会握到甚至快要木柄，应该是说包覆了整个木柄。所以我自己习惯就是在包握把皮的时候，因为当你包完整个木柄的时候，其实都还有剩一大段。对，我这时候我会继续往上包，有些人可能会剪掉啦，但是就是有时候比较懒惰，懒得拿剪刀。那这时候前面提到的自己个人的习惯啊，就是会把它往上包，而且会把它包到很上面。当然主要是我觉得那个把那个握把皮卡在中间这段的感觉，跟包上去顺着包上去的那个感觉，重量啊平衡等等又稍微的不太一样。可是为什么要故意包这么上面呢？因为我相信大家都有看过那种包到中管的一半啊等等。没有，我就是只是想要一眼望去就知道这是我的球拍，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。而且就是我自己比较奇怪一点，就是在包的时候会有时候会讲求美观，所以就像现在这样子包一包，又是重新看不顺眼，又会重新拆开来再包，而且在包的时候一定要拉紧。对，很重要。其实包握把皮有拉紧，那个服帖度会差很多。对，而且打一打的时候它比较不会松脱。对，然后我自己就是你看像包上来的时候，又会很在意那个重叠的程度。所以我就会一直这样顺上来顺上来，直到中管结束。真的非常有趣。对，然后有时候包上来觉得上面的那个空隙间距不太对的时候，又再重新包一次。所以我包球拍的时候看起来很忙，而且我包手拍的时候一定要留一段时间。而且这时候千万不能，你知道，就是等一下还有事情，就是越包越焦虑这样子，就觉得被时间压迫了，不行。我跟你讲，这样就包不出一个完美的作品。每一次在包的时候，都要觉得自己的那个握把皮包得很完美这样子。然后因为这样子的打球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哇，我这个球拍最棒，最好打。对，所以我大部分都会这样子包啦，就是包完之后我会再检视一下成品，然后要不然我就觉得这个好像又觉得不太顺，然后再心理感觉很重要。对，有时候当你想外在的准备都准备到位的时候，你就是要安抚一下自己的心情，然后一拿起来的时候觉得这支球拍怎么包这么漂亮啊，这样，然后你就会越打心情越好这样子。对，然后有时候就是包到这样子就觉得好像差不多了。 OK， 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希望你会喜欢这部影片。那我们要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这样子包法唯一最可惜的一点是什么？因为我的球拍瑞森特别帮我用雷射雕刻上了我的名字，这样就没有办法给大家展示这个酷东西了，就非常可惜。不过这也是另外一个特别的，你可以买那个刻一个印章啊，直接在盖上去，一盖上去啊。真的哎，对哎，要不然每次我都觉得好像蛮可惜。而且我最开始的，因为我刚开始跟瑞森合作的时候，他给我的第一款球拍套上面都是写 shape， 然后破这样子，就是英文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那个，对，那个真的是。